Hello，各位小伙伴啊，这期视频呢是想给大家探讨一下关于这个 MIUI 系统，包括小米或者红米也好，它使用这个 MIUI 系统的声音的一个问题。在探讨这个问题之前呢，我们先听一段这个声音，让我们对这台红米 K40游戏增强版的这个声音呢有个大概了解。大家可以戴着耳机听啊，可以戴个耳机。好，刚刚那一段视频呢是带有杜比全景声的，这个声音表现呢还算比较浑厚，那个喇叭这个震感也是有的。然后呢，现在让我们进入游戏啊，进入游戏听这个声音是不是还是这个样子？声音开到顶，大家听听还有有没有那种震感？这个问题其实一直困惑我很久了。好，大家现在听的是这种声音话，是不是感觉刺刺的？现在呢，我把这个内屏录制给它开开，我把这个录制给它开开，大家再听一下这感觉。我把这个录屏给它关闭，大家再听一下。录屏再打开，再关闭。好了，到这里我就想问一下大家，如果你是用小米手机或者红米手机的用户，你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？就是你听歌的时候或者是看视频的时候，你的这个杜比全景声是有效果的，那种浑浑的那种震动的感觉呀，还有那种声音跟浑厚的那种感觉是可以听出来的。但是，一旦打游戏以后呢，就感觉这个杜比音效就没有了。这个音效，尤其是在吃鸡那种震感，感觉就完全消失了，像另一台手机一样。大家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？我现在的系统是 MIUI 12.5，包括 MIUI 13我也用过，也是这个情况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说一打游戏的时候，我这个声效就没有了。但是呢，我一听歌看视频，这个声音都有。有没有小伙伴可以帮我解答的？这里呢，我再分享另外一个东西，就是大家在使用这个游戏空间的时候，可以看一下这个游戏空间，可以看一下这个底部是不是有这个标准或者是省电这个模式。现在就变成省电了，这里选择均衡，这里就变成了均衡。大家有没有遇到过大家有没有见过这个？就是可以调节这个帧数，比如帧数我调成120或者调成30帧。以本机的这个分辨率来运行，或者以 720P 画质运行，这样的选项大家有没有见过？如果有，说明你的这个机器呢是没有精简吧，你的这个系统没有精简。如果你没有这个东西，就是这个自定义这个 GPU 这个设置之类的东西，是因为你在精简这个系统的时候，把那个云控给它删掉了。云控就是在这里这个位置。我们打开这个 MT 浏览器，云控在这个位置。我们打开 MT 浏览器，在 STEM 这里有一个 APP， 然后这个文件是这个文件，它就是我们的小米这个云控，是这个文件，大家可以看一下 JOWOSE.APK 这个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小米云控。这个云控这个东西呢，你不能说它好，也不能说它不好。但是呢，作为一个用户哈，我还是不太希望自己的手机被别人实时监控着吧。我不知道它是不是这个功能。但是如果你把它删掉之后，你的那个游戏 GPU 设置就没有了，这个是我知道的。好，以上就是我的问题，就是关于这个手机音效的问题，希望有大佬可以帮我解答一下。